我是电影工作者刘凯西。《曼哈顿练习曲》是一部融合音乐、亲情、爱情、友情还有梦想的电影。每个人都可以很容易的在这部片里面找到属于自己的认同与投射。曾经《爱是唯一》的导演约翰·卡尼再度完美调和音乐与爱情，谱出清新纯真的《曼哈顿练习曲》。不管是人生或是爱情，我们都在打安全牌。人真的不要怕失去，不要怕放下，分手或是说你今天事业重挫，都是让你好好静下心来思考或是排毒的一个好时机。魔力红主唱首度亮相大荧幕，魅力四射。最有趣的选角就是魔力红的主唱，对，只要一站上台，一拿起吉他，一唱了歌，你就知道说这个家伙就是会红。异想世界本周带您深入耶诞档期最暖心的《曼哈顿练习曲》，周一至周五锁定 UDN TV 异想世界。